欢迎老窝媳妇回海南喽！谢谢。啊，老公，你在干嘛？我在抓鸡，抓鸡。一会下午准备带一只鸡过去同学家做客，好久没有看他了，难得这一次我们回来，所以呢，他邀请我说去他家做客。我想着说，咱家啥礼物最贵重？我看文昌鸡最贵重，所以给他带一只文昌鸡过去给他。老公，我是哪里呢？我们现在要去海口，去找我同学。对，走。哦，我同学下来了，他亲自下楼。我初中同学。呀！今天这也是我第一次带我媳妇才来他家。来，上我地上。哎，好，谢谢。泰国的老挝的媳妇过来啊，第一次过来啊，你好。第一次见面，有点放不开。那我老婆又不会说中文，哎呀。我们来到他们家里了。我跟我同学的话有10年不见了。来，去那里，你去那里，跟妹妹玩。虽然有10年不见了，但是大家的感情依旧还在。我今天给她送了最隆重的礼物，看到了，就是我们海南的文昌鸡一只。文昌鸡好啊，我平常也很喜欢吃文昌鸡的。我把你告诉你说，在去老大就等来不？我嗲讲。巴士地位留在。这里。我先说，以前赵兄杰，我天天跑去他们家蹭吃蹭喝，手艺还是像以前一样娴熟啊。想想小时候，那时候10几岁，天天几个人厮混在一起，现在大家都各自有各自的家庭了。现在他家女儿也这么大了。可爱的小公主一枚，我女儿也这么大了，所以时间过得好快。我们还是属于结婚比较晚的那一类。我朋友以前在银行上班的，他说，实际外国人也可以用那个护照，可以办那个开通那个银行的收钱。你看我媳妇一听到这事就来劲了。一个劲的吵着我，让我给他开一个账户啊！我同学说你第一次来，他现在呢要给你弹首歌欢迎我们，因为他最拿手的就是吉他啦。分别总是在9月，回忆是10年的愁，和我在成都的街头走一走。所有的灯都熄灭了，也不停留，望着我的衣袖，我会把手揣进裤兜，走到你路的尽头，走在小酒馆的门口，和我在成都的街头走一走。不用了，已经弄好了。你们坐着休息吧。鸡已经放进去了。欢迎老窝媳妇回海南喽！谢谢。